次呢非常的盛大，因为呢我们这一次有188家厂商来自国内外的188家厂商参展，特别是在国外的部分呢，我们有6个国家包括我们都知道在木工机械领域里面非常强，非常有影响力的意大利、德国的最大的厂商也来参加我们的展览。这次展出呢是聚焦在高端的木工机械跟技术。过去呢，我们台湾的木工机械呢，从开始是8成的代理国外的品牌，现在都是8成都是自制了，所以在技术上跟德国、意大利的几乎都可以并驾齐驱。我们这个整个机械的产制呢，已经朝向智慧化生产。透过经济部驻外单位跟贸协驻外单位的努力呢，这一次呢，我们一期的展出期间会有接近5000位的国内外买主一起来参观这个展会。那我们也为其中比较大型的买主，包括美国、加拿大、乌克兰、以色列、澳洲、波兰呢这些重要的买主来办理这个采购洽谈会。我们的厂商都属于这个中小企业型，但是我们有健全的卫星体系以及经济特性优势，产品既有这个多样化与完整性。在我们2014年我们的产品出口值为5亿7001万美元，大约就是新台币180亿元位居全球第4位，仅次于德国、意大利和中国大陆。根据我们海关的进出口统计资料，台湾制的木工机械产品高达97%以上都是外销的。另外，为进一步协助东南亚当地业者了解我们机械产品的优势，并且提升我们台湾机械相关专业展的国际知名度，我们贸易局也委托外贸协会，在今年的5月份派员前往印尼、马来西亚还有菲律宾，办理我们台湾机械产业以及展览的说明会，积极协助我们业者来拓销利基跟新兴市场。